趁媳妇吃饭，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她。媳妇儿，哟，吃什么呢？干嘛？吃什么啊？面。面啊？有我的吧？有你的。我让你今天早上去给我买，你又不去，我只买了我自己的那一份儿。想都别想。哎呀，媳妇儿，我怎么肚子不舒服呢？昨天晚上吃点东西，咕噜咕噜的呢。不舒服上一边去。坐在我这干什么？跟我说干什么？带我吃那火锅，感觉不干净啊，那个。吃火锅我怎么没事了？啊？我都没事，就你有事儿。没事啊？我没事。昨天吃那个金针菇，一根根的，怎么吃进去的，怎么出来的？毛病啊！这是专业的原因吗？你说的是什么啊？不是，我肚子就不舒服呀，你吃你的，你吃你的。你上一边，我在这吃饭，你别在那说一些没有用的。那个东西就一根一根的。你让不让我吃？偷偷打开准备好的音效。你在干嘛？没别做，你这个人有没有素质呀？你我肚子咕噜咕噜的，你肚子咕噜咕噜的，你上一边去放我上哪？我在家有这么地方？你去厕所。我刚出来，我刚拉完。你好恶心！你滚一边去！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呢？人家吃东西你在那噗噗噗的，烦死了！哎呀，再去蹲。我现在腿麻了，我等一会儿的。我这怎么恶心？哎呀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？不是那个吃了怎么吃那个还有豆芽，怎么吃进去的豆芽还原封不动出来了？你行不行了？我吃个面条你难受是吧？我不难受，你吃你的。你在那怎么进怎么出？好，不说了，你吃吧，不说话了。好恶心！你我不说话了。服了你了。再给来一杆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爽！你干什么？我到底要干嘛？没夹住啊！你没听到我声音夹的，他就想放往外。好，往外。你离我远点行吗？你上一边去放。不是你放屁怎么了？不很正常吗？我在这吃饭，你在这放屁，你什么玩意儿？你真的是的，你能不能行了？行，我尽量憋住。你走开。我憋住。去那边坐，快点的。要不上沙发上去坐，要么去厕所里。要不你给我吃点行吧？我吃点压一压。你滚吧你！你给我吃点。吃什么？你吃。好恶心！你这搞得我一点食欲都没有。你少个面条。你吃。哎呦我的天哪！怎么有你这种人没有素质？好，我不放了。人家吃饭你在这放。我憋着。这次给你来个狠的。你行不行？你是拉裤子了吗你？有点，怎么是个热乎的？没。这是专业的原因吗？